乔峰，直吧！群雄并起，英雄辈出。咱们初次见面，一见如故，咱们结为金兰兄弟。聚贤断义，恶战群豪。我杀你，不算忘恩；你杀我，也不算负义。杨幽云、高泰宇、文咏珊、白树、张天阳，弟子不想有负众位教诲，用生死与共，咱们大喝一场。天龙八部，未来电视台纵横上映。